嗨，欢迎收看绿鱼加油君，我叫马洪志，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刚才我们看的视频是一个孩子去了一个地方，然后拍一个記念写真。記念写真，那日本是也是可以拍照的地方也很多，尤其是孩子长大了，应该给他嘛穿一个和服呀什么的，比较纪念的一个衣服。那大概是多少钱呢？一般是这个是朋友拍的，朋友拍的话，他们是付了差不多1000人民币左右吧。那这个是这次我们介绍是，第一个是听力方面，比如说，让孩子应该是笑颜可能更好一点。对，笑颜是日本语叫笑顔。然后让他笑颜，就是让他做，使他做一个笑颜是笑顔を作らせる。笑顔を作らせる。当然是拍照的时候，孩子如果一直哭呀，或者一直不太满意的脸的话，拍照的效果不太好。所以一般是日本是有这次的话，尤其是这些就是服务员，就是比较奇怪的那个嘛，比较搞笑的一个脸，然后的脸的变脸那样的东西来让孩子笑起来，然后一直拍。那这个时候出来的一些日本语到底有什么样的日本语呢？要集中听的是おじちゃん見てて、おじちゃん見てて，然后 OK。这样的词是如果你们听得懂的话很好。我就这样見てて是看这个老爷爷这样的意思了，看老这个叔叔，这个意思。那什么时候他们说呢？我们先听一听，那我们开始吧。好，听到了吗？おじちゃん見てて。OK， 这是一个口语。おじちゃん見てて是看老爷爷。OK。当然，我这个介绍之外，还有比如说もう一回，还有一次那样的日本语也出来的。这个是一种真正的口语，然后孩子也是会懂的，这种日本语的。如果見てて是見ていてください，就是继续看一眼，继续请看一下的更口语的感觉。对，所以見ていてください可以是見てて，就是这样子。 OK 是好， OK 就是外来语，但是现在日本人也是经常使用这样的词，所以你们也可以试试。好，那么今天差不多就到这了。皆さんお疲れ様でした。